钱藏在哪儿了？说出来。闹钟响之前说不出来，闹着搬家。哭，哭也算时间哦。有什么就说什么嘛。这位夫人，你是谁？我就是县长夫人。失敬，失敬。那你就是县太爷。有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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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跟县长进城上任，县长淹死了，现在没有，上任就有，上任就有钱，上任就有。再给你一圈，顺着买官往下说，有20万。钱呢？买官了。买官干什么？赚钱。能赚多少？一倍。多长时间？一年。我他妈等你一年。半年，半年。手气好，一个月也行。县长淹死了，谁去上任？我。你是谁？师爷。你他妈一个师爷敢冒充县长？没人认识县长长什么模样。你干过几次？一年两次。干过几年？8年。8×8=64，你挣过640万。他县长挣过640万，我不是师爷吗？我就挣个零头。没失过手？不动手，拼的是脑子，不流血。你这次去哪儿上任？鹅城。火车被劫，你这人淹死了，怎么交代？车是我买的，人是我雇的，没人追查。嗯，没有人追查。别追，别追，别追，千万别追！规矩我懂，看着你的脸我就活不成。你把我放了，我上任鹅城，挣了钱都给你，都给你。弟兄们，劫匪到，一分钱都没捞着，不合适吧？不合适。你看了我一眼，小命就丢了，也不合适吧？更不合适。你那些淹死的兄弟，借我用用。用用用用用用用，他们欺男霸女，死有余辜。不是，他死了有什么用啊？死人有时候比活人有用。师爷，睁开眼看我一眼。不，看一眼。不不。